当这镜头这完全不作假的了，就 Photoshop 我是专业了，我从1990年代初期我就在用 Photoshop， 所以我看到在遮遮掩掩在去背景啊这些东西我都觉得没什么大不了了，然后我更是大胆的主张我们应该跟这个 AI 做整合，这样子的话才有无限的空间，这样子才能够把我们的视觉跟我们的头脑连接在一起，所以这个是我比较个人的主张。接受它不接受它无所谓，反正这个我也不求名不求利。对，我就一个一个来抓在手上，在镜头面前，直接呈现给让大家看一看。如果有什么建议我很想听一听。OK， 就说开始。今年当然我有分了好几波的一个作品，在大概9月份开始，我开始把我的精神放在做这个索比利的人物造型的方面，这也都是一个练习。我说了，我把我的一整年的时间，非常有限哈，就是下班呐、每天下班有个2个小时，周末比较长一点，然后都投入在这方面，希望有一点结果。然后我还想尝试一下，今年把它当作是一个磨练自己的一个年份，希望把场景也做一做，人物也做一做，这个在 AI 整合也玩一玩，这样子的话，也许到明年我可以开始出比较完整的作品。其实这个作品大家都知道，不是说你想要做就做得出来，而是往往是摆这个 coincident 就是说正巧碰到了你手上有几个东西，然后凑在一起做。另外我还有一个常常有一个好玩的事情，就是我的模型常常是可以一做再做啊，这跟烂尾的概念很像。也就是说我可以有第一次 release， 第二次 release， 第三次 release， 可是我每个阶段我其实我都不认为它是烂尾，而是在做的时候往往有更新的想法，我可以通过不管是洗掉啊，不管是加覆盖啊，来再继续进行。所以我就从人物的这一批讲起，然后再往下我会讲到包含的是今年初的有关于表面应力的表达。就从这一件开始讲起。那这一件的话其实是我做的唯一的一个1/6比例的，这个拿到手上我才知道说我可以表达的事情远超过我想象。所以我在做这个东西的时候，我上网去找一些那个有关于人的静脉动脉在身体上的分布，然后想要试着看表达看看，就是从透过表层的肌肤，然后表达血管的慢慢浮现的感觉。所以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有微微的呈现，不能够太清楚，这是微微的呈现。然后这些地方大概肌肤的感觉，手上动脉的感觉，静脉就是静脉的感觉，对，这边表达的比较仔细一点。然后当然是比较强调腹肌啊，6块肌的表达。然后脸部的话大概也是重做了好多遍啊，包含他的脸颊，然后下巴的，然后这个中间还有一块亮色系的这个表达，他的唇色，他的眼睛也是重复做了好几次。所以这个大比例的东西都是可以有这种让我允许有这个自由度可以重复的操作。这个是在这个少数的1/6的作品里面尝试了好多细节。OK， 我看到也有类似的作品啊，其实我也做了一个12/1的，大概那个都是侧重全身的肌肉表达，很难像这样子，从每一个肌肤的细节啊，然后反光度，然后还有后那个血管的表达都表达那么清楚，这是很少数的作品。做小人物的第一件啊。第一件，
那这个是其实做了两遍。第一遍的话，肌肤表达不对，眼睛也画成斗鸡眼，然后隔了一个月之后再拿起来再重画过一次，其实第二次就接近我的想法了。所以我说，模型作品事实上是可以重复的绘制。那弘法是第一次就尝试了接近我的想法了，所以弘法是可以接受的。OK。之后的话，我有尝试做过男生的这一个算是 Viking 里面的作品啊。男生的话，当然就是强调肌肉感啊，肌肉感。然后这个表达的并不理想啊，这个肌肉，因为我真的不知道说，一个勇士的肌肉到底该怎么表达，这个我是能够做的有限的。我至少知道说这个是皮质的感觉哈，这个质感大概我能掌握，可是它的肌肉感觉，我觉得还是有待琢磨啊，肌肉的感觉。那十二分之一的话，那我大概充其量能做到的大概就是这些事情。OK。另外一件男生的作品就是这一个Ragnar 啊，因为我Viking 的剧集从头到尾跟得很紧，所以我大概知道这个人物他的细节，所以我就开始去着手这个作品。这个作品的话也是一样啊。因为我们都熟悉的知道，我们常常看到一些光头的人，他的那个皮肤底下的那个筋啊，就看得很清楚，所以我这边也把它做出来啊。他的侧面可以看到他头皮的这个两个层次，OK，这边也是一样。这个我因为灯光的关系照得过亮，我至少可以看得到他两个层次的头皮，那个肌，甚至他那个全身都是肌肉，连头皮上都是肌肉。它这边有青筋啊，这表达比较细节的那些东西。我还颇喜欢这一件作品的小而精致。在这个时候对皮肤的表达比较精准了，所以和眼睛、皮肤的表达都大概到位。我类似的作品在网络上也看过很多，有些人甚至可以把那个胡须哦，就像国内的作品都把胡须用真正的胡须表达，这个相较之下。这个欧美都没有做到那一步啊，可是各有好处啦，我都可以接受。OK，接下去是连续是两位女战士啊，女战士当然表达她的女性的魅力，还有她的肌肉线条都是她的重点。当然她的肤色，因为她的故事来源是南美的这个，然后她是远古的哈，她是根据那个 Marvel 的故事。加拿大的The Fear 已经告诉我说，做这些东西小心版权问题，所以我当然就反正也无所谓，我也不求名不求利，我只是做个 hobby 而已，所以无所谓。那在这边可以看到肌肉的表达、腿部线条的表达、腿部的线条。我一直最夸的是它漂亮的臀部的色彩，这个都是靠喷，然后细节是用色铅笔画的。腿部线条，做这个人物其实有一个很大的挑战，其实是他的头发。头发要表达的真的跟人的头发很像，这实在是不容易，因为一个塑胶材质要表达出真实的头发，所以这一块的话，也许以后还有机会再去磨练。我至少经历过一次，总是一个学习过程。再看另外一件作品。我说他们两个是同一个故事来源。那这边你可以看到，其实我衣服故意已经开始尝试做透明的质感。上面这一件是算成功的，这下半段并不成功。就是尝试画了很多很多遍，可是并不成功。那重复的事情是肌理呀，三块肌啦，然后这些钻石的亮光的表现啊，就是画出来的。他的这些钻石的表达，这个他的披肩的布的质感，所以这是第一次开始尝试画那个所谓的translucent 的感觉这个是反正这每一个过程都是一个步骤。好了，既然有了第一次的练习之后，往后我就开始尝试。
真正的所谓的透明质感的表达的练习。Okay。这个是如果你没有看那个 Peter Pan 的话，那里面的女生叫做 Wendy 的这位主角，她的以她为人物造型，然后所发展出来的 Wendy 被绑架，然后下面还有鲨鱼在回游，然后她受威胁这个惊恐的状态，当然作为一个 victim 的话，那当然就是怎么让她越凄惨越好，所以给她故意画成原来并没有别人并没有做到像我这么透明的质感，别人就是把它画成衣服的模样，那我刻意把它当作我练习的靶子，所以把它画成，然后其实我有来回的修正，也就是说刚开始透明的不特一塌糊涂，后来我慢慢把它加了一层雾状的东西，把它的那个透明质感拉回头一点点啊，这个是故意的。我也知道我在车库工作，我的小孙女就在旁边玩了，所以我当然要比较控制一点，不过基本上我想表达的事情大概都有表达到，你可以看到腿部，然后髋骨这个地方，然后臀部这个地方，所以大概都想表达的事情大概都有表达出来，同样的头发是一再做重复，可是并不是很成功啊，这个是也许以后还有机会，也许到2020年我再去磨练头发这一块。说到用绘画的方法表达机壳上面的应力变化，这个是老飞机通常比较强烈一点，这个眼前看到的这一架当然是等于是我小时候我看过的一些老旧的美军的直升机，我用的是美国海军的涂装，可以看到的红色新印的标志表示它有救难的任务啊。然后在机壳的表达上面，你可以看到这一块，就是用绘图的方法来表现它的，机壳的因为应力所造成的凸起跟，还有原来它跟的骨架，所以连着骨架那一段，所以这一些，这是一种老飞机在这一件上面可以表达的比较夸张一点，所以我就算转一转角度，你看一下。还是一样，把焦距落在这边，还是可以表达一些。然后甚至机鼻这个地方都可以表达一些它的，其实是平的，可是用画图的方法表现它凹凸有致的模样，来转一面。OK， 可以从这边也可以看到一些我们在细节表达上面所可以呈现的，通过色彩来表达出来的感觉。OK， 我们换我们的。重头戏，MH52 是到目前为止还是一样，它的除了跟好像 Chinook 比起来，它是载重量第二大的一个重型的直升机，然后这个我用的是美国海军的涂装，不过 doesn't matter， 像我是。其实我爱的是它的飞机造型，涂装其实在我来说是最次要的，然后表达的重点在这边可以看得很仔细，这个是通过也是明暗色彩的深浅来表达它的表面应力的效果，当然这边你可以看到这一块它是用打磨出来的，因为这个是在尝试各种不同，然后这边有些表现干燥区、潮湿区，潮湿区当然就保持深色，那干燥区就泛白色，啊，所以机身上好多地方都有这些表达，潮湿区跟干燥区的表达，用这个表现出飞机表面的凹凸的感觉，那甚至在螺旋桨下方都有这些事情，这个是一个我惯用的手法，所以一旦习惯了。大概就知道说在每一个阶段每一个细节我该怎么做，那我把它挪过来看细节，这边就可以看到机尾部的细节，我最自豪的是我当我贴到比较大型的模型网站的时候，好多曾经在美军服役然后参与过这架飞机的不管是后勤或者是飞行的人都跟我留 comment， 然后说他们真正亲身体验的就是这样的感觉。好， OK， 把它再 zoom in 进去看看。
因为空气压力所造成的表壳的变化。那这一架当然最具代表性，这是一个 DC 三型的飞机，当然它表面是平的啊，100%平的，然后通过色彩表达，然后造成它表面应力的质感。那这个地方，我直接就说那个时候的想法就是说，好啊，我要做的话，我就要准备是一格一格把它画出来，也就是说，每一块的表达就是一格一格，用喷枪用色铅笔画出来啊，然后真的就是花了比较长的时间表达出来。我们来换一个角度来看一看啊，这是肌肤。也是一样，这个角度可以看到鸡翅膀。其实做模型最大的乐趣，除了制作整个经验，从头到尾的经验，然后张贴出来，炫耀一番。另外一个很大的好处就是放在架子上，三不五时，看它一眼，拿到手上去把玩一下。那这个都是做模型人最大的乐趣。我不晓得你们有没有同感啊？这个是至少，我跟老齐大概都有同样的感觉，拿到手上把玩一下，然后甚至有新的想法。再拿出来再重做过一遍，都是玩模型的一些这个所得到的乐趣。这应该是大家非常熟悉的 C119 啊，我一直很有念头希望做一次尝试，可是好像市面上能够找到的套件非常有限，当然网上在eBay 上看到，然后电影那个Jurassic 的也用的一些片段，所以我激动了，让我觉得说好啦，我非做一次尝试看看，所以这就是出现了这个作品。那这个作品的话，我当然不可免俗的，我尝试用我的表现方法啊，每个人有每个人的表现方法，这是我的表现方法，一样的应力的表达，即使在白色部分也开始试试看。用我习惯的表达模式，然后当然也看到一些参考照片，特别强调它这个双瞳的瞳体部分的呈现模式，所以我就follow照片的表现模式。就是你从抓在手上，尤其像我那个用色彩表达它的那个应力表达，就是要能够通过这个检验，就是从各种各样角度还是可以感觉到我们所表达的模式。所以等一会儿我可以让你看一看，其实我的飞机其实是半挂在空中看的啊，所以等一下啊，这边就可以看到我说的半挂在空中其实就是铁丝啦，然后我把我的架子把它从所谓单独的一层变成两层，一格太大了，所以就把它变成两层挂在空中，可以看到细丝拐也是飞在空中的状态。B25 是大概已经做过第三遍了吧，然后直到这个套件因为比较细致是那个 HK Model 的，所以当然花更多的心血来好好做。一样的，我是5/5装的，就是所有的机枪我都把它卸掉。对我来说，机枪只不过像一个牙签一样插在那个地方，所以对我来说一点不重要。我表达的是机身的质感跟那个飞机的美，造型的好看。所以在这边可以看到，通过一块一块的修饰，然后这边其实有刻意的重新做刻过哦。有些质感真的是重新刻过的，然后记忆上的表达可能要架起来才看得到。所以这一架 B25 Mitchell， 我个人感觉还颇喜欢的，因为它本身就可以有很多地方可以表达。我涂装其实我说了对我来说是最不重要的，所以我只是看我的那个
存货里面还有什么东西，然后再找一下 Wikipedia， 大概知道 B-25 在抗战时间也有参与国军的列装，所以我就勉强凑出来一个涂装造型，不过还不错。我是这种飞机，我就是说你做的过程中享受过程，做完之后拿到手上也一再重复的把玩，我觉得不值得的。秀了 B-25， 当然回坐回来，美国在二战时候最有影响力的当然就是 B-17， 回来虚假说明。在二战的时候最出名的长城轰炸机，所以它的尺寸相对的大，当然它在这个整个贡献或者牺牲的人数也是最多的。在这边当然很细节的表达它的机身的结构的细节，所以可以在这边可以看到相当多的每一格的细节。同样的在这一侧也是一样的，如果仔细看机身机翼上的细节表达，都走到我能力最大的极限啊，做到最细的状态。今年的头两个月其实重点都是在应力表达的追求，或者能说是追求啊，就是这是一种学习，这是一个新领域的开拓。然后做到相当的程度，我就觉得说我这个练习已经够了，所以我开始尝试很多其他的方向。C-160 是欧洲的空军即将淘汰的一个机款，其实它的淘汰已经序列已经开始了。不过我因为搜寻网上图片，我看到它有许多特别表达的特征，我觉得可以在练习旧化的过程中对我有所长进，所以我买了一个套件来尝试看看。这当然是很普通的那个套件，然后只是表达的可以细节一点，所以可以看到这格子形状的。这些表达就是因为它机身上就是有这个特征，它是好像是干燥跟潮湿的表达，所以在这个地方够模拟我看到的许多照片所呈现的模式。然后我们把它转一个角度看到后半段所以这个也可以表达得很清楚。然后我们看它的机尾比较明显的区域，这些都是在飞机旧化的过程中一些不错的练习，就是它某些特性特别被凸显出来，所以我就趁这个机会去练习看看。讲到跟 AI 背景的整合，我当然就喜欢拿我的幻象2000出来再重新去琢磨看看。我基本上再拿出来以后并没有在机身表面做任何的修改，我只是把我拍照的图片跟Photoshop 所产出的背景做整合。在我个人的经验里面，从制作乐趣的角度纯粹是制作乐趣的角度，我觉得幻象2000是我还会考虑再做过的。当然它的单价在北美地区是非常昂贵啊，像这种比例的话好像到$200多吧，可是它真的是让我感觉制作的上面可以很多尝试。这个是今年开始尝试做场景其中一个得到回响比较大的。我为什么采用这个角度让大家看到，其实我是很喜欢拿东西再加工啊。我第一次的话把这个水纹的表达就是用 acrylic 胶，然后用吸管去吹出它的水纹形状。后来的话我就想要再更进一步表达的话，我是用打磨的小滚轮去打出水纹的模样，这个地方就是一个尝试。
所以我可以细节进去看一下。就是用齿轮打出来的，在这边你可以看到有一些奇怪的工具啊，像那个蜡烛啊，无烟蜡烛就是拉丝用的，然后上面有一个火焰枪，这些都是我常常在用的一些工具，然后这些小工具开销不大，可是做场景基本上它的乐趣就是开销并不大，可是它可以变出多样的，像通过的过程我买了各式各样草啊树啊树脂啊，大概都可以重复使用在各式各样的场合。 OK， 其实拉拉扎讲了这么多，我来拉一个大场景给大家看一下。所以两个架子完成以后，所以我就有更多的自由度去呈现我所有的模型。今年会开始走到除了国外的 YouTube 之外，我也开始走到国内的小红书，其实也没有别的用意，可是因为我的朋友告诉我说我的video 老早就被搬到 Bilibili 上面去了，所以我就觉得说人家都能秀我的作品，为什么我自己不能秀我自己的作品，所以我就开始去把东西一个一个搬。套句国内的话，就是说你的东西如果是很扎实的话，其实累积那个粉丝并不难，所以这个是目前为止我都觉得的确好好的把东西做的，把自己的乐趣呈现出来，你可以自然可以得到很多回响。最后祝大家在2024好好的享受这个乐趣，不要去在乎别人说什么，不要去在乎你比赛有没有什么名次，你自己得到的乐趣比什么都重要，好吧？ OK， 今天的分享到这边为止，谢谢大家，拜拜。